环球网消息称，据路透社报道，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20日在社交媒体 Telegram 上发文说，现在与美国进行任何削减核武器的谈判都没有意义，让他们自己跑过来或者爬过来请求谈判吧。报道称，梅德韦杰夫在 Telegram 谈到一项新的削减战略核武器条约时表示，现在一切都是死胡同了，我们现在与美国没有任何关系，他们的开尔文温度为零。梅德韦杰夫说，目前还没有必要就核裁军问题与他们谈判，这对俄罗斯不利，让他们自己跑过来或者爬过来要求谈判吧。此外，梅德韦杰夫还提到前苏联领导人赫鲁晓夫被广为流传的一件事，在联合国大会上用鞋敲桌事件。在这个问题上，还有另一种与美国沟通行之有效的方法，在联合国的讲台上只穿一只鞋，这曾经很管用。梅德韦杰夫说，路透社称，俄美两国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两个核武器国家。自1981年里根上台后，两国就一系列削减战略核武器的条约进行谈判。梅德韦杰夫于2008至2012年担任俄罗斯总统。2010年，他在布拉格与奥巴马签署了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。俄美于2021年决定将该条约延长5年至2026年。